婆婆要来，老公急得把冰箱里的大虾、排骨、猪蹄儿全都掏出来，然后呢，迅速的送往邻居家藏了起来。我一脑瓜子的大问号。昨天呀，婆婆说要来，我特意的买了排骨和肉，填满了冰箱。今天呢，她就让我呀全藏起来。婆婆刚进门，老公呢就开始抱怨：妈，你儿媳妇啊，找了大半年的工作都没有找到，我一个月呢挣不到6000块钱，这日子呀过得太难了，都快揭不开锅了。您来了，我是真想买点你爱吃的大排骨啥的，可无奈呀，兜啊比脸还干净呢。我在旁边听懵了，这是唱的哪出啊？咋还卖惨了呢？婆婆红了眼，一边叹气：那咋办呢？你弟弟上个月呢才跟我要了2万，昨天呀又跟我借了8000还赌债，你咋不早说？日子这么难呢，我还想啊让你给你弟弟换辆车呢。老公又说：我那丈母娘呀还老是跟我借钱，不借吧人家帮衬着带大了孩子，借吧又偷偷的贴补我小舅子，我真是憋气。婆婆看了看一旁的我，叹了一口气没有说话。老公呢赶紧吩咐我去做个白菜炖豆腐，再弄一个土豆汤，把冰箱里啊昨天参加婚礼带回来的半个肘子蒸上吧，凑合着吃吧，对付对付。我刚进了厨房，就听到婆婆低声的骂老公：你眼里啊只图你媳妇好看，别人娶媳妇呢一家子吃香的喝辣的，看你这日子过的还打包剩菜呢，你丈母娘还来要钱呀，丢人不？妈，我在老丈人家里啊抬不起头来，当初说好的18万的彩礼，人家呢陪嫁一辆20万的车，结果呢结亲那天呀你反悔了，要留着给我弟弟娶媳妇儿。妈，你知道吗？我那心爱的车钥匙啊在手里还没捂热乎呢，就给人家送回去，是啥滋味吗？妈，我弟弟娶媳妇儿啥都有，160平的大平层，彩礼、大金镯子、金项链，还有1克拉的大钻戒。前几年呢我爸生病，你跟我要钱，我死抠硬攒的给你，现在你也看到了，我真是过不下去了，我挣不到钱，我媳妇儿呢总是跟我吵架，也不想跟我过了，要不然呢我就同意离婚，办完手续呢我带着孩子呀跟你回家伺候你。婆婆急了：你跟我回去住哪儿呢？妈，你退休金就6000多，比我上班啊赚的还多，把钱给我，我买菜做饭，家里的一切呢包在我身上，我来安排，保证啊顿顿有荤有素，还有餐后的小水果。婆婆急眼了：你跟我回去住？得了得了，儿子呀，你还是好好的哄哄你媳妇儿吧，丈母娘她再跟你要钱呢你就说没钱。老公说：我说没钱，丈母娘也不信呀。婆婆说：不信的话呀，那你就让她自己看看冰箱，揭揭锅盖，翻翻柜子。老公听完呢抱着婆婆的腿：妈，别看了，开了冰箱呀你心里更难受。没等吃饭呢，婆婆火急火燎的就要走，我留她吃饭，然后多住几天再走。老公呀瞪了我一眼，嘴上呢却说：妈，你要走就走吧，我也没啥好招待的，你去跟我弟弟说说，我这儿啊真困难，没办法帮他。婆婆抹着眼泪从包里呢摸了半天，犹犹豫豫的，最后拿出了300块钱给我老公。我老公呢居然双手啊接了过来，哽咽着说：妈，这是您呐第一次给我钱，从小到大的第一次。送走婆婆后啊，我终于憋不住了：你功底不错呀，拍国际大片都可以了，说我没钱没工作靠你养着，还吐槽我妈，这闹的是哪出啊？老公看着我实在是憋不住了，哈哈大笑：你要是愿意拿5万块钱给我弟弟换车，我立马打电话让我妈下车呀返回来给你恢复名誉，给丈母娘道歉。我叹了口气：算了吧，这个锅呀我和我妈背吧，没本事的名声呢也没啥，拿出来2、3千呢还能凑合一下，拿出5万我可心疼。